家好，我是在官网陪您聊文娱的星之。国产战争电影800终于要在8月21日上映了，这个终于真的是一点都不夸张。从去年到今年，这部电影的命运生动地诠释了啥叫生不逢时。为了拍这部电影，主要出品方华谊兄弟电影公司可以说是投入了巨大的成本和资源。电影的制作成本高达5.5亿人民币。作为去年上海电影节的开幕电影，原本应该在华丽的红毯、噼里啪啦的闪光灯以及文艺青年们的欢呼中闪亮登场。当时各大媒体给出的预测票房也是至少30亿往上。然而，就在上海电影节开幕的前一天晚上，片方突然一句技术原因，让这部电影瞬间凉了。撤档这种操作近年来在电影市场频频出现，往往是片方一句技术原因，然后告诉粉丝们啊，我们正在多方努力争取早日重新上线，让大家能够看到。审查部门也从来不发一言，往往最后演变成阴谋论满天飞，然后重新上映时粉丝们含泪安利啊，能够看到已属不易，大家珍惜机会，一定要买票支持。然后呢，再顺便聊一聊，哎，上映版本到底比原版删减掉了哪些内容，再谈一谈删减内容如何破坏影片的完整性。800被火线撤档的原因至今不得而知，没有消息源，我也不好妄加猜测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在那之后，虽然时不时有重新定档的消息传出，但是三月之后又三月，一直拖到了疫情笼罩下的2020年。在电影院倒闭、复工艰难、上座率被严格限制的背景下，曾经被业界寄予厚望的800再一次在业界的殷殷期盼的眼神中上了战场。不过这次800其实更像是一个被推出来趟地雷的。哎，兄弟，你反正已经这样了，不如替我们上去探探风声，如果你票房大卖，帮我们预热个市场，我们就一个个跟上。如果不幸牺牲，说明目前的市场容量还不宜上映大片，那我们就再观望观望。哎，一腔壮志生不逢时。恍惚中，我觉得800的片方和历史上的800壮士的命运产生了某种奇妙的交织。就像淞沪战场上的国军，不论胜败，只要抵抗就比投降好。800上映，不论票房，只要上映就是电影复工的好兆头。星之我呢，也赶在第一时间买票去看了电影的点映。个人感受，800确实如业界所期待的那样，作为一部工业化完成度非常高的战争电影，在技术层面达到了同类型的国产商业片的新高峰。从电影的第一组镜头开始，电影团队对于整个战场无数细节的还原，对于高烈度的战争场面的刻画，通过摄影的光影对比表现电影的主旨，精致的美术设计和气氛烘托，尤其是电影中一直出现的大场面调度，都彰显了电影极高的工业化水平。为了支持管虎理想中的高标准，华谊电影公司实景打造了电影中出现的苏州河两岸的场景，包括1:1还原的四行仓库。电影中涉及到的各个部门也以各自非常精良的产出在支撑着电影最后的成品效果。这是中国电影工业化道路上的一次重要的尝试。无论是对于资深导演管虎、资深摄影师曹郁以及电影的各个部门的负责人，都是前所未有的经历，而这些经历也将成为后来者习以为常的经验。在高质量的电影技术支持下，发生在1937年10月26日到11月1日这5天的故事，徐徐展现在观众面前。卢沟桥事变，日本全面入侵之后，妄图迅速灭亡中国，而蒋介石领导的国民政府希望以绝对优势的兵力消灭当时在上海驻扎的日军。什么？你问我为啥那时候上海有日军驻扎？那是因为从5年前1932年淞沪会战之后，在当时所谓的国际社会公正的调停下，上海就被宣布为非军事区，中国不允许在上海及其周边驻军，而日本却可以在日租界甚至日租界之外驻扎军队。而这一次，蒋介石依然希望可以用自己装备着从希特勒那儿买来的德国货的中央军制造一个局部胜利，借此获得国际社会的关注，震慑日本的同时让国联出面调停，日本体面撤军，再换他几年和平。然而天不随人愿，最后的战局变成了我方80万对敌方20万，我方伤亡30万，敌方伤亡4万，最终上海沦陷，南京门户洞开。而800壮士坚守四行仓库就发生在这场战役的末尾。蒋介石看败局已定，决定撤军，保住自己仅剩的精锐本钱，留下88师独自牺牲。正好九国公约签字国快要开会了，希望这些中国军人被日本杀戮的悲惨能够获得列强，俗称国际社会的同情，出面干预让日本收敛。而88师的师长孙元良心想，哎，反正是牺牲给别人看，死道友不死贫道，不如我就留下一个团来牺牲吧。最后临走时一想，哎，算了，反正是牺牲给别人看，死多死少都是送死，还是留下一个营吧。于是下令这个营固守四行仓库，因为这个仓库易守难攻，还临近租界，既可以坚持一阵子，还非常方便外国人看见。
于是孙元良便留下五二四团团副谢晋元作为最高长官，自己逃之夭夭，继续自己除了死神谁都跑不过我的辉煌职业生涯。以上便是八佰的故事背景，电影的开头用字幕做了简单的交代，而电影的主要内容就是接下来的五天，在苏州河的两岸，歌舞升平的租界与断壁残垣的战场，天堂和地狱，中国的兵和中国的民的故事。纵观全片，电影的情节不是在讲战争，讲军队，因为即使是四行仓库的守军，除了谢晋元以下的几个中央军职业军人外，电影着重刻画的是几个被阴差阳错冲进四行仓库的，操着各种方言的所谓逃兵和杂牌军，他们迷茫，不知为何而战。他们怯弱，开头只想着做逃兵回家娶媳妇儿。他们甚至不具备军人的专业素养，连杀死敌军都要在长官的逼迫下才能做到。其实他们只是一群被当作军人牺牲的普通百姓而已。电影通过这样一群人以及苏州河对岸处于安全区的人在五天内的转变，表现的是当时的中国老百姓如何从绝望到觉醒，用意志和牺牲捍卫中国一寸山河一寸血的尊严。当然，这只是我个人的解读。下面我要讨论的是这部电影除了档期之外的第二个生不逢时，就是在当下这个时代，对于这部电影如何解读所产生的一种强烈的割裂。根据导演自己的说法，《八佰》这部电影的创意呢，源自于13年前。我们回忆一下新世纪的第一个10年，也就是这个电影在导演的脑海里立项的时候，中国的网络上充斥着一种国军悲情论。就是大家渲染的啊，国民党才是抗日主力，呼吁影视作品要多歌颂国民党的抗日功绩，甚至只要是主旋律抗战片，都会有人抱怨啊，又是无聊的宣传，国军才是抗日主力，为什么没人拍国军？顺着这样的逻辑往下走，很有可能八佰的出现会引发广大网友的欢呼啊，业界良心啊，如果没有这部电影，恐怕国军将士的抗日战绩和英雄故事就因为政治原因埋没了啊。哎，但是我记忆中知道的八佰壮士是从中学的历史课本上呀。为了防止我的记忆发生偏差，我还特意找到了新老两版的人教版高中历史教材，其中都记载了四百壮士保卫四行仓库的英雄事迹。而且位于上海的四行仓库旧址是第一批教育部认定的中小学生实践教育基地，被收入国家级抗战纪念设施遗址名录。然而到了这部电影真正问世的10年之后，情况和10年前一边倒的呼唤国军也大不相同了。一方面，仍然有相当一部分人把这部电影的主旨和意义解读为反映国军抗日功绩，甚至是挑战传统政治话语，告诉你历史的真相这样的描述当中。而相当多的另外一部分人呢，他们认为，如果这个电影是想讲这个，那对不起，我不想看，不仅不想看，而且很愤怒。在这部分人看来，对着我们宣扬统治者视角的国军抗日战功，无异于巴萨2-8输给拜仁，你非要强调巴萨很棒很努力是英雄，还强迫巴萨球迷回看那两个进球的精彩回放。其实早在1975年，当时的国民党治下的台湾地区就曾经拍过一部同样题材的抗日电影，叫《八佰壮士》，云集了当时台湾一线的帅哥美女，其中就包括后来成为《霸王别姬》制片人、汤臣集团的女当家影后徐峰，正当青春妙龄的林青霞、张艾嘉，以及刚才提到的孙元良的儿子秦汉。这部电影在当时可谓是国民党政权倾力打造的主旋律红篇巨制，在台湾、香港以及东南亚都产生了很大的影响力。这次的电影《八佰》让很多人想到了这部台湾国民党时期的前作，很多情节似乎来自相同的桥段，比如说苏州河南岸的居民以类似自杀接力冲锋的形式接连跑过连接两岸的桥梁往四行仓库送东西，比如说国军将士顶着日军飞机的轰炸在屋顶举行升旗仪式，用生命守护青天白日满地红，国旗不倒，再比如女童子军把国旗贴身绑在身上求渡苏州河，最终来到四行仓库。事实上，根据亲历者的回忆以及学者的考证，连接苏界的桥梁并未被封锁，女童子军杨慧敏是应88军之请坐着汽车过去的。当然很多其他的情节，比如说四行仓库守军击毙200余人，伤者无数，并炸毁2辆战车，比如说屋顶的守军用机枪打中日军的飞机，比如说江湖弟子一个个立生死状，前赴后继冒死过桥为守军接电话线等等，大多数来自艺术加工而非真实的历史。而这种非历史的艺术加工，掺杂着抗日初期国共两党文艺工作者希望尽可能地唤起国人不要绝望，坚持抗争，在影片中不断添加的这种演绎的情节，以及不同的当事人在不同的环境和政治背景下对不同的媒体所做出的回忆和陈述。虽然作为战争电影，为了戏剧张力而进行艺术加工是完全合理的，
但如果一开始你以带你发现历史的真实为卖点，那么后面很有可能会因为你的故事不符合历史真实而遭到某种反噬。由此引发的种种口水战以及网友的情绪化的表达，难免会让电影的宣发感叹，哎，生不逢时，物是人非，这届的观众不好带啊。最后一个我认为本片的生不逢时在于，这是一部情节过于悲剧的电影。虽然悲剧的震撼力是艺术家的最爱，但是对于商业电影所面向的大部分花钱买票的群众来说，他们所能接受的悲剧还是有一个阈值的。在八佰中，我们看到的是一个个有血有肉的中国青年被昏庸无能的统治者抛弃。当他们觉悟到用生命和鲜血捍卫尊严，用生命激励自己的同胞时，却又被上峰要求立刻撤退，而撤退中又遭到了近乎屠杀的杀戮。而这一切都是一场被自己的上级精心设计，被帝国主义列强兴致勃勃围观的表演。这种绝望还要更甚于死亡的恐怖。而电影的结尾，在幸存的士兵进入租界后，故事戛然而止，战斗失败了，国土沦陷了，但是中国不会亡。但后面怎么样了呢？电影没有讲，只是在结尾给出了一个四行仓库的旧址和如今繁华的浦东铜矿的镜头。在2020年这个特殊的年份，恐怕观众对于这样一个从头悲剧到尾的故事的接受度恐怕还要更低一点。然而说完这三点，你是不是真的就觉得这部电影完全的不合时宜呢？其实星之我看完全片最大的感受不是它生不逢时，反倒是它恰逢其时。尤其是结合2020年当下的时局，如果电影上映于一两年前，恐怕还不会给我这样一种强烈的共鸣和感触。八佰的故事如果凝聚成一句话，那就是面对一个嚣张跋扈、无视公理、一心对你赶尽杀绝的列强的步步紧逼，作为中国人，我们应当怎么样？电影开头最震撼的画面莫过于冷色调肃杀的闸北和一河之隔暖调的摩登的灯红酒绿歌舞升平的租界形成强烈的对比。这边是壮士绝死以身许国，那边是隔江犹唱后庭花。租界的中国人依然事不关己，忙于自己的家长里短的小日子，满足于这里是英法的地盘，日本人不会来，我们很安全，甚至嫌弃那些抵抗的士兵，怕他们渡过河激怒了日本人连累自己。啊，这让我想到了2年前我在网上看到很多帖子，兴致勃勃地说什么啊，贸易战和我有什么关系，美国制裁中国是不是房价能降啊，只要房价能降我就支持特朗普。电影的开头进入仓库的各路士兵也非常的迷茫，对方是20万武装到牙齿的日军，而自己呢只有400人，这是一场必败的战斗。既然必败，为何要战？除去失去生命我们还能得到什么？为什么不逃到租界，至少还能得一条命？为什么不逃回老家，老家的媳妇还在等着我？这就像发生在我们身边的一个个中国公司和某强大的国家之间的那种非对称交锋。有人说，一个公司如何对抗一个超级大国？既然没有胜算，为什么不在顺从的基础上争取更好的结果呢？电影中国民政府的统治者把未来的希望寄托于列强的仁慈，觉得只要向他们充分展示自己的无辜，只要我们抱有最大的善意，遵守国际规则，率先做出让步，那么他们一定会为我们主持公道，让一切恢复原状。相比于独自抵抗，被国际社会接纳是更重要的事情。这就又好像近来发生在我们身边的事情，靠融入国际规则，开放自己的一切，用善意取得列强的谅解，真的可以换来一个公正美好的结局吗？以上这一切，历史已经给了我们答案。隔岸观火的租界居民很快发现，覆巢之下安有完卵，每一个中国人的命运面对列强的压迫都是唇齿相依的。坚守的士兵很快发现，他们的抵抗所赢得的是斗争的意志，而这种意志将会成为星星之火，激励对岸的同胞觉醒，而同胞的觉醒又将凝聚成最终胜利的伟力。而列强呢？那些坐着飞艇喝着咖啡观察战局的西方记者观察员，最终并没有为中国主持公道，而是选择了对咄咄逼人的日本一路随进，而对弱小的中国极尽压榨和凌辱。而日本呢，当时直接退群了，表示我打我的，我不要你们管。电影中没有拍的内容，也是当时我看到这段历史时最让我痛心的，是当时这些勇士们遵守命令退到租界，迎接他们的不是家乡、自由和新的战场，而是立刻被英军缴械，被圈禁在四周拉着电网，环境恶劣如同战俘营的孤军营被外国雇佣兵看守，没有人身自由，长官谢晋元被暗杀，而日军占领租界后，这些英雄又被日军俘虏，送去东南亚等地做苦役。除了少部分人逃出参加了新四军，大部分人都被折磨致死，没能看见抗战的胜利。80年的历史沧海桑田，世界变了很多，但有的东西却顽固的像是一成不变。
知来处才能明前路，我想这是八佰这部电影最大的恰逢其时，也是我认为最应该去电影院感受的内容。当年的400个勇士以及千千万万个为了民族解放而献出生命的年轻人，他们明知看不到梦想的实现，却依然为了梦想中的明天奋不顾身。今天2020年的我们，虽然也许会经历困苦，有时也会迷茫，也会小沮丧，但和他们相比，我们前所未有的接近了他们的梦想，又有什么理由不抖擞精神，吸取前人的教训，为国家和自己的未来做出我们自己的选择呢？好了，今天的新知说就说到这里，最后祝愿复工后的中国电影市场能够早日恢复元气，我们下周再见，拜拜。